啊，我信佛，不能杀生的。这种借口傻子才会信的吧？不过没关系，我只要抠出树上的豌豆就可以完成任务了。他打得准不准和我有个毛的关系。斩神蜘蛛！他妈的，吓死老子了！为什么骂我？去你妈的，谁他妈骂你了？又骂我？可是我真的没有骂你啊！你他妈的真是的！你太过分啦！你冷静一点，我真的没有骂你啊，傻叉！不，这一切都是误会呀、啊！你他妈给我停下呀！我操！别骂了，别骂了，我已经受不动了！你他妈的，你他妈的！为什么骂我？喜欢记得关注手游酷玩哦。